微笑的那刻已融入我心窝，晴空下的你我多快乐。曾约定的承诺像是一首情歌，在心底附和，微笑代替沉默，像绚烂的烟火。就这样遇见你，不知不觉靠近，融化掉了任性，不由得我说你，好像对你有种感应，却不肯轻易相信。就这样遇见你，我充满了惊喜，深刻在我记忆，更有默契，在我生命里让我遇见了你。夏蕊，这喝什么呢？姜汁可乐。姜汁可乐？你发烧了吗？哎呀，不是啦，没有，就是最近不知道是不是累着了，抵抗力有点下降了，所以想喝一点防范于未然嘛。那我也尝一下。哎，别，万一我真感冒了，就传染你了。那我就再煮一杯，我陪你一起喝。什么味道啊？表情也太丰富了吧！你要不要再喝一口？不，你自己喝。再喝一口木乃西。我喝一口吗？喝一口吗？自己喝。喝一口。哎呀，就是。拿出你刚刚奶油腻的那个样子吗？好，今天的排练就到这儿，大家辛苦了，回去好好的练习一下今天我们排练的内容，争取咱们期末拿一个好成绩。下课。毕叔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怎么不在状态？当你发现你深爱多年的男人不爱你的时候，你的眼泪呢？愤恨呢？对不起，学姐。我对这个角色的理解可能有不一样的意思，我觉得这种感情不是愤恨吧。你演的是角色，不是自己，可能你没有这样的感情，但是角色会有。这场哭戏是一个小高潮，等正式汇报演出的时候，希望你一定哭出来。好，好了，没关系，调整一下状态。加油。谢谢学姐，再见。谢谢大姐。小美说，渴了吧？累了吧？喝点甜甜的水溶 C 吧。喝完五个半柠檬的维 C 补充到位。哎呦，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你这原谅不懂事的我吧。其实，我回去想了想，我做的也有错。你的脚没事了吧？哎，我皮糙肉厚的，早好了。哎，小美说，我敢跟你保证，你用不了几年，你一定会成为大明星的。到时候我程尔诺就是你的头号。你今天怎么没去训练呀？哎，
教练有事儿，早就结束了。前段时间太忙了，都把接送你的任务给耽误了。不过从今天起，我程保镖再次上岗。怎么样？最近有没有什么人骚扰你啊？嗯，没有。那你行，一会儿去哪？我送你去。时间还早，我先去找一下瑞哥。找瑞哥？哎，那正好，让他们看看咱俩和好的样子。你先等会儿我吧，我去换个衣服。哎，行，不着急，你慢慢换。做点啥？夏瑞怎么了？不高兴吗？因为比赛的事情，正头疼。哼，聊什么呢？瑞哥，谁欺负你了？孙哥也在这儿啊？啊，一直听说雅米咖啡挺不错的，今天正好有空，就过来坐一坐。对了，突然想起来，我还有点事儿要去处理一下。我得先走了。别死吧哥，怎么刚来你就要走啊？我今天看了我们学校对体院的比赛视频，一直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你，要是不耽误你时间的话，聊十分钟。走。哎，瑞哥，来两杯最好喝的。哎呦，快，我给你看。喝好了。嗯，这么生气下去也不是办法。嗯，就是说嘛。跟这种傻瓜论成本，只会把自己气死。陆学长后面没再去找你了，你们今天这是第一次再见啊？第一次。那他还是挺绅士的，说到做到。不过，怎么感觉他这有点像是以退为进？嗯，就感觉就有点怪怪的，总是。没关系，反正你也跟他说清楚了。当时这个程尔、陆望阳三个人的电影，愣是搞得好像自己没有姓名一样。我觉得你要和他说清楚。你看，我们家南希都发话了。说什么？说苏波哥喜欢我的事情吗？不是。是说跟程尔、陆说你喜欢他。人的感情，就像这三杯碎肉 C。西柚代表苦涩，青皮橘代表酸酸甜甜，就是。那么柠檬代表的是青春无悔，像花儿一般的你，请相信。你们两个一路走来，也尝尽了各种滋味，你明白，他也得明白。我是怎么说呀？跟他说对不起，你只把我当姐妹了，我却一直喜欢你吗？算了，顺其自然吧。不，这事儿哪能顺其自然？这事儿不能顺，尤其是中间掺了一个其他追求者的这种事情，就更不能顺了。你看那个程尔洛，从头到脚都是一根筋，你要不跟他说，他一辈子都以为你不喜欢他呢。你这么尴尬，你不如快刀斩乱麻，对吧，南希？对。你看，我们南希现在都变成情感专家了。怎么说，我的事儿也能被你俩撒狗粮了。嗯，我可以约他去那个醉餐厅。醉餐厅？你没听说过？哦。啊，我也是听我这儿的客人说的，说没有什么白是在醉餐厅表不了的，如果表不了，你就加一个饭后甜点。肯定可以的，你试一下，那你是表白圣地。你们三个跟小老鼠似的嘀嘀咕咕什么呢？是不是说坏话了？没有。哎，到底有还没有啊？有啊。没有啦，我们说你坏话还用在背后说？也是啊。哎，不过今天能碰见斯伯哥真是太好了。你倒是挺喜欢这个斯伯哥的。当然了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斯伯哥简直是我人生中碰见第二优秀的人，这第一优秀的当然是男神了。我实话实说的嘛。哎，不过斯伯哥人真的特别好，他约了下周帮我去练球呢。哎，小美说，你是不是特别不喜欢斯伯哥呀？看今天你俩见了面就互相堵着。是，这你倒是挺能看出来的。嗯，没有啦，别瞎想啊。那就好。哎，我还寻思能歇一周呢，这一下好了，我们教练回来了，叫我归队了，晚饭估计吃不上了，我走了。
说的是不是真的是脑子有问题？哼，要不我替你跟他说说。哎，没事，不用了，这也快期末了，大家都挺忙的。你就这样拖着？嗯，期末汇报完之后再跟他说。行吧，那就等你好消息了。好。南希，嗯，你快过来。哦，怎么了？你帮我搬一下，我搬不动。好。来，3、2、1。到了。小心，小心，轻轻的，轻轻的，轻轻的。啊！少总万岁！我的天哪！可是飞机。放心，不会把你当小白鼠的。啊！要当也是我们两个一起的。你是逃不掉的。先尝这一杯好了。嗯，这杯呢，我在以往的 espresso 的基础上减少了水量，缩短了萃取的精华，使得这个咖啡更加的醇厚。你快点喝。啊。而且我还用果皮的颗粒去综合了牛奶的甜腻，突出了其中的果香，是挺好喝的，但是果香味儿没有喝出来，是吗？哦，嗯，那你把这些都尝一尝吧。尝完了之后呢，我把你的感受还有他们的评分分别的记下来。假呀，那个，这个挺好喝的，果香味我喝出来了。那你呢？我又想出了新的配方，我再去试试。哈哈。夏瑞啊，我这个人做事喜欢专心致志的，不能一心二用。我先洗杯子啊。你一边洗杯子，一边尝一口我做的咖啡啊。嗯，怎么样？有那么点苦。是有点哈，哦，应该是豆子用的不对，我再试一下。哎，小薇，那个应该是我的这个喝太多了，尝不出来味道了。那歇一会儿再试。嗯，南希，憋不住了，我马上。好。还在这儿，还要再去一次。先吧。啊，没事儿，我不急。我也不急。啊，那个，我先把那个面包给热一下，路上可以吃。这样吗？啊，我先去了。行，你先去吧。真去了。去啊。好。
还不错，越来越熟练。哎呀，还是有点……没事，这杯送给你喝。这郁金香简直是活灵活现啊，搞得我都不忍心喝掉它。我觉得我应该把它带回宿舍，然后放到窗台上，就这样供着，每日观赏。你们现在年轻人夸人都这么虚伪吗？我每句话都是真心的，好不好？就是，你不要诋毁我们俩之间的友情。快去，快去，快快去，忙你的去，不要打扰我。我错了，两位姐姐。还是先尝一口吧，尝一尝，尝一尝。怎么样？可以，不错哎。果然努力没有白费，我对你的咖啡比赛越来越有信心了，加油！好的。怎么了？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？对咖啡的味道我倒是有信心的。可是这图案，虽然说咖啡师都觉得吧，拉花它可有可无，但是我倒是挺喜欢拉花的，而且我觉得也挺重要的。对啊。当然自己喜欢它是最重要的。哎呀，没事啊，虽然说我的技术上是每天有在进步的，是这个图案吧倒是一直在模仿，从来没有超越过。拉花的最高境界就是自己做原创。老爷说的对，我得搞搞原创。还怎么卧底啊？我觉得我又可以了，不就是考试吗？难不倒我夏瑞。尝一口呗。好不好喝？是我们老板今天研发的新品。它除了带有一丝香气之外呢？还有一万多个人，人家指纹就够了。知道了，快走了啦，知道了。别给我关了，不是，肯定操作不对，我再来一遍，我换一种方式嘛。没关系，考试要紧，我就去一天，快去快回。不能着急，慢慢来。看，像这样子。
南希，考试加油！你比赛，加油！现在我宣布 WBC 咖啡师大赛华东地区初赛正式开始。接下来有请评委上台打分。There's two companies that break in the year campaign. What's the first is syrup. What's the second one? 普洱茶。与众不同。有意思。下面我宣布进入决赛的五名选手，他们分别是方怀恩、夏瑞、吴廷佑、林之遥以及卓林。意料之中，耶！恭喜以上几位选手。2017年 WBC 咖啡师大赛华东地区选拔赛复赛将于3小时后正式开始，各位选手们加油！同学们，准备考试了，大家把手都收起来啊！这次考试呢很重要，我希望大家能够认真对待啊。要不然我去趟卫生间啊。小瑞，怎么了？叶老板，我这也没准备复赛的东西啊，我这一会儿做啥呀？哟，紧张了？啊，可不紧张吗？哟，你可别吓我，瑞哥跟紧张这个词儿可挂不上钩啊。叶老板，你别逗我了，你快点上怎么办？急死了，急死了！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还记得我之前跟你说的话吗？脑子里什么都不要想，只想着心里最爱的那个人。这样做出来的咖啡才是最好喝的。心里最爱的人。现在考试刚刚过了30分钟，大家都把卷子打仔细了啊，看看清楚。蝉鸣时刻桌上的水。南希，教授，
我还有急事。你这是我脸上的印记，老师的粉笔，我发展靠在墙壁，看着我偷笑是你眼睛。放学哇，金宝宝，你做的，以后我就叫你小木头，你就叫我小铃铛，金鱼宝宝，这是我们的秘密，不可以跟别人说哦。南希，其实我好像还挺怂的，特别害怕失去很多东西，就好比失而复得的你。有我在，别怕。我说过，你是我的终点。是回忆里最美的风景。夏瑞，答应我，一直做我的终点。没想到你居然学会了拉花，跟易老板学的。你猜，我们考上宾大是你小仙女给了我勇气和信心，这个拉花呢就是我的一个回忆了。老师的粉笔，我发展靠在墙壁，看着我偷笑。拉花的时候肯定不能这么细腻，所以说图案不能够太复杂，注重美观的话你可以加一些修饰在上面。明天还是同样的剧情，你戴着耳机，我推着单车等你，不用言语却感觉温馨。等下一个假期，等下一次等下个路口，交给你一封信。毕业后的夏季，操场旁边的树洞里，保存着有你的回忆，你是回忆里最美的风景。已经制作完成，下面有请评委上台打分。一年一度的 WBC 咖啡师大赛华东地区的复赛就要落下帷幕了，今年我们华东地区又有哪些咖啡大师能够顺利的晋级决赛呢？接下来我宣布复赛前三名进入决赛的选手，他们分别是吴廷佑、林之遥，以及本次华东区复赛的冠军就是卓林，恭喜。恭喜胜出者，下面有请翁贝托先生为优胜者颁奖。我能进入复赛，不是已经是预料之外的事了吗？对不对？
你今天不是有考试吗？嗯。卷子写完了没有？我们小木头是个真学霸，谢谢你。我今天做的咖啡啊，是最好喝的咖啡，你想不想尝一尝？嗯，那我回滨海做给你喝。好。瑞。穆伟德先生，此次比赛虽然你没有获奖，但我从他的精心确实发现了你。我？你为街的感明度是和咖啡的理解。我已经好多年没有南京的咖啡师。啊，谢谢先生，我是真的很喜欢做咖啡。我看过你的资料，你现在是一名王林系的大学生。嗯，对。嗯，那你没有想过来意大利学习的？如何做一名专业的咖啡师？我，意大利。我给你我的名片。总确说是跟我，只要你的语音通过的考试，我愿意做你的推荐人。到我们学校进行一年的咖啡师的培训。谢谢穆佩托先生，您对我的欣赏我表示很感谢，但是抱歉，我不能接受您的邀请。我冒昧问一下的原因吗？因为高三毕业的时候，我妈妈就一心想让我出国，那个时候为了能留在国内，我们付出了很多的努力，拼尽了全力。如果这个时候出国了，那我们那个时候的努力就白费了。所以你们？对，我们。如果没有我们的话，我也做不出金鱼宝宝的拉花。我明白了，你们像孩子重要的人，应该更值得珍惜。我尊重你的选择，如果你改的主意了，欢迎你随时跟我联系。谢谢王美托先生。好，谢谢谢谢。看来王美托先生很是赏识你啊，浩瑞。啊。我来吧。你怎么去了那么久的卫生间啊？我也好想去啊！你等我一下吧。放学铃声总特别好听。明天还是同样的剧情，你戴着耳机，我推着单车等你，不用言语却感觉温馨。等下一个假期，等下一次旅行，等下个路口交给你。后的夏季，操场旁边的树洞里，保存着有你的回忆，你是回忆里最美的风景。的粉笔，我发站靠在墙壁，看着我偷笑是你眼睛。放学铃声总特别好听，明天
是同样的剧情，你戴着耳机，我推着单车的你，不用言语却感觉温馨。等下一个假期，等下一次旅行，等下个路口交给你一封信。毕业后的夏季，操场旁边的树洞里，保存着有你的回忆，你是回忆里最美的。